哦，我是阿佑伟。我最近发现那个骑车的时候，小仪表板会出现那个共振，然后我发现是这个地方，这个壳跟这个壳之间会共振。然后我现在先来研究一下是哪边在震动，而它这边其实有那个就是防水条，所以我在猜想啦，我刚拆下来这壳应该也不太会打到，所以可能是单纯是这个是6颗螺丝，1、2、3、4、5、6颗螺丝松动啊，就是它6颗螺丝其实还是有做一些就是类似像那个偶令的东西啊。我在想应该是这边松掉，然后我每次骑的时候它就会就是啊我只要压住这个塑胶，它就不会震。所以我在想说应该是这边松掉，然后我今天就来拆下来研究一下。然后团这首先要拆的话，要先拆这个螺丝，2颗10号的，然后尽量用套筒，因为不然你会没办法拆。拆下来之后，然后再拆这个2个8号的螺丝。拆下来的时候，你才能锁到，才能把这个拔下来啦，然后才能锁到这个螺丝。然后我现在来试试看看，把6颗螺丝再逼紧一点的时候，会不会再出现共振声？啊，早期他们说早期版本会有那个小震动声，应该是这个关系。他早期可能没有这个电子吧，我也不太确定啊。所以他们因为我看有些车友他就很吵啦，怠速的时候或吹油的时候超吵的，好像那个什么惨叫声啊，有时候很像自带惨叫声。真的超爆笑！我这欧林石版是目前是没有遇到，但是有遇到这个共振的2个这个板件塑胶壳共振的声音。我就先来做螺丝逼紧的处理。还有拆这个啊，要有一个小细节，就是因为你这个螺丝很容易不见，所以你在拆的时候，你一定要用那个就是磁铁去吸它，不然真的掉到里面去，你会很难找啦。对啊，如果掉到水沟盖里面，洞里也不好，所以就是小工具很好用，就是一个磁铁。OK， 就这样。然后补充一下，就是因为你拆这个是铁件嘛，毕竟它比较硬，所以有可能会刮到那个小仪表板。目前我是还没有刮到啦，只是我发现可能会有些人可能比较粗鲁的可能会卡到，所以可以垫个这个布去挡它，这样子的话比较不会受伤啦。然后你就这样转向这样子锁，然后我锁附方式我比较喜欢锁对角啦，然后这样交叉锁这样子，对啊，反正看个人习惯啦，就这样子小细节。我后来有发现，这上面这边会有一个小间隙，所以也可能会影响它的那个共鸣震动，因为塑胶子敲这个铁，所以我在底下做个热收套管，就是让它底下增加厚度，把它垫高，它这样子会更服帖这边，所以都给它改善吧，这样应该就不会有共鸣声了。开过螺丝的话，记得仪表这边要上螺丝胶哦，就是这个小螺帽8号的，不然它可能骑一骑震动就会松脱了，所以这个就很尴尬了。所以记得要补一点螺丝胶，收回去的时候在这边记得上一点胶啦，就没问题了。这个装回去的时候啊，线记得桥中间，然后稍微往上这样子往后，因为它这边有2个凸点，你不能直接进去，你要稍微往前拉，
这样下去。因为拿正常是2只手啦，会比较好转啦。我要来手转了，拜拜。然后这边需要2颗10号固定，这样子就直接锁紧就好啦，就搞定了。然后之后再看有没有成功啦，有成功再拍第2段。骑了50公里的测试，搞定了，没有问题啦，已经不会震动了，就是里面那边要处理一下，就不会再有那种恼人的异音，所以可以自己试看看哦。就这样啦，拜拜啦。